支持多元族群蓝白五党总预算。蓝白一手挡预算，一手抢预算，已经第六次挡下高达3兆的中央政府总预算案，但是昨天财划法却用3分钟不到的时间来掏空国库6612亿，被空白授权丢到地方，不需要提具任何预算执行的计划。如果6612亿最终被强行表决通过了，那么中央政府可支配的预算只剩下1157亿，不管用在国防，不管新建社宅，不管扩大我们的育婴，或者是扩大支持多族群乃至于青年，中央只剩下1157亿的预算可以来支配使用。我们再一次呼吁政府总预算案不要再挡，要能够夹夹审查，夹夹通过。如果蓝白继续二党总预算，有高达109亿的青年教育经费全遭殃。我今天秀出来的只是在高等教育的部分，蓝白你们要持续的来二党下去吗？首当其冲的就是蔡英文总统到赖清德总统的德政，我们扩大了公私立大专校院的住宿补贴，这一笔预算高达28亿，还有青年朋友的海外圆梦计划10亿都受影响。但是在蓝白只搞政争不顾民生的二党总预算的作为之下，将可能受到完全无法支用的严重后果。这个114中央政府总预算案第六度呢被这个蓝白封杀，其中也包含了很多攸关新住民跟子女权益的一些计划，也会因为这样子呢被迫这个停摆。新住民子女的赔率计划肯定会停摆，讲助学金的这个播放可能也会停摆。那再来还有就是所谓的新兴计划，像扩大补助跨国衔转学生这个部分，再来还有我们国中小新住民语文学习课程也会因为这个总预算案被挡，这些经费都没有了。那再来还有呢，新住民这个办理表扬青年志工系列等等这些活动，这些鼓励性质的这些活动都没有了。还有委托高雄师大办理新住民语文师资培训的这个计划，也会因为总预算案被挡，这些经费呢通通都没着落了。这个预算会期一开始，高金素梅委员就拿着禁罚补偿来挡全国中央总预算，现在已经超过2个月，这是一个假议题却被用来挡全国中央总预算，使得我们许多的民众获得片面的资讯来误解、恐慌甚至愤怒。在这段时间也造成了全国社会对原住民的误解甚至是污名化，我们为这个感到痛心。我们还有很多的工作，像是我们的新兴计划，它就会受到卡关。我们有 13.14 亿，包括最新上路好不容易争取来的全国原家中心，它要纳入社安网，有很多的青年，很多的地方创生产业的扶植计划也在这个当中卡关。禁罚补偿是个假议题，不但合法而且一定会发放。我们希望悬崖勒马，中央总预算赶快进行审查。我是吴思瑶办公室越南籍新二代实习生萧正杰，我不是 Google 假助理。我们尊重多母语使用者分享他常用的语法，并且希望能够聚焦在能够尽速审查总预算的需求，让国家的运作可以回到正轨。新住民及其子女的筑梦计划帮助了无数的新住民可以勇敢的追梦。那这项计划的主要的基金来源的话是新住民发展基金，只有依靠政府的这个资金的持续的进入，它才可以稳定的运作。我想呼吁尽速让我们国家的总预算能够排审，让我们国家的政策跟计划可以持续的运作下去。